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2月13日。我们知道呢，国内的官媒啊，在2月12日，有关方面啊，也就是中组部，忽然呢，下令啊，把这个武汉市委书记马国强撤掉了，换上了王宗麟呢，来自于山东的领导。那么，又把湖南省委的书记蒋超良也拿掉了哈，由这个上海啊市长这个应勇接任。所以说，善于这个玩辞藻的啊，中共官媒啊，我看有很多文章很有意思，把这种事情说成什么呢？走马换将，马就是马国强啊，换将是蒋超良哈。那么，我们已经注意到了，这一次呢，调换这领导干部啊，有点反常了。以前的领导干部调换的时候，往往后面都要加一句：“这个另有任用啊。”你看这两个人都没有这个表示，那证明什么？证明共产党这个先是使用他们，然后把他们彻底的抛弃了。这一次和他们彻底的翻脸了，翻脸以后。如果没有"另有任用"这四个字，不要小看这四个字，没有了它，就表示什么呢？有可能将成为什么呢？这个反腐败利剑宰杀的替罪羊了。因为我们知道，中国这个官场啊都一样，几乎所有的官员由于制度性的腐败，每个人都不廉洁，想廉洁都没有办法廉洁，因为领导干部的这个任命啊，都是上级恩赐下级。那么下级不是群众民选的，那么下级肯定要贿赂上级，或者是为了答谢上级啊，那么互相之间就形成这样一种关系啊，权钱交易、权色交易，大行其道啊。只不过是这一次来的有点惨烈啊，就是这个蒋超阳和这个马国强啊，是省委和市委的一把手，这些一把手现在。在风头浪尖上啊，被拿下来了。这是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中共这种集权统治啊，把所有的权力都放在这个上级啊。他们作为一个封疆大吏啊，手里有一定的权力，但是这个还要看上级的脸色行事。特别是对待像武汉这个肺炎疫情这个情况啊，数字情节的上报啊，是必须要有授权的。上级不点头，他们上报纸完了之后也不能公布啊。甚至对那些敢于在这个狭小的圈子里，在微信群当中，为了亲朋好友互相之间提醒一下这样的言辞，都要强加个罪名，叫造谣啊。我们知道李文亮就是这样一个典型的。所以这个武汉市的市长啊，这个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曾经是这个为自己开脱啊，现在开脱也没有用。因为舆论滔滔啊，民愤极大呀，而且这个疫情现在继续在世界蔓延啊，这种愤怒已经不仅仅来自于武汉老百姓，来自于全国，还来自于全世界，成了人民公敌了，这个反人类的罪行了。所以说，中共没有办法，迫于压力，只好什么呢？他不想改变这个民选啊，领导人这个制度啊，由这个过去的专制变成民主，他不想这样，他就。选的办法为什么换人呢？所以走马换将，一点也不奇怪啊！你看这些被换上去的官员，英勇也好，这个王宗麟也好啊，这个还是这个所谓这个指导组的副组长陈一新也好，这些人呢都有共同特点，都来自于这个政法战线的，也都是刀把子啊，镇压共产党统治这个国家最主要的利器是什么呢？先骗。骗人骗不了，抓人呢、啊、抓不了，再杀呀、啊、杀人，就靠这三人来统治。所以说，那么如同对待普通的老百姓一样啊，中共从来不给这个人权当回事啊。那么同样的，这会儿把这个蒋超良啊和马国强这个抛下来了，无情的丢下来了。那么给我的感觉啊，可能先放一段，然后开始调查。那么他们。一定会成为这个替罪羊啊！用他们来干什么？来
来这个祭祀啊，也就是为了什么？来这舒缓民间的矛盾呢、啊？来呢，这个顺应老百姓的舆论，讨讨啊，也就是说让老百姓看一看，并不是共产党不好，共产党是英明的，伟大领袖习近平更英明啊，只是因为下边的人不听话、不认真的工作造成的，所以把这些所有的责任都推到了什么呢？封疆大吏蒋超良和这个地方大员哈、啊，这个湖北省委副书记啊，武汉市委书记马国强身上。但是这里也有一些难处啊，你从这个蒋超良的个人履历来看，这个人也非同一般呐、啊。过去我在一个节目当中也讲过哈、啊，在这也不重复，就说蒋超良他在这个银行金融系统啊，这个叱咤风云了很久啊。在中国农业银行啊、建设银行、中国银行啊，还有这些湖北省啊，这个副省长这些位置上都做过，还有交通银行啊、国家开发银行，几乎是把所有的银行啊干个遍的，从这个行调到那个行，那个行调到这个行，都是什么呢？都是在金融领域当中啊如鱼得水啊，左右逢源的。那么我们知道金融系统干的时间最长的、实力最强的啊，那就是王岐山了。那么你可以推断，就说这个蒋超良和王岐山关系非同一般的，肯定是老铁。既然很铁，如果说你对蒋超良仅仅是这个撤职啊，并不是说送到司法机关去审处的，这审理的话不判刑坐牢，难以平民愤呐。但是你如果整的过，这个过于激烈啊，那么追究他的刑事责任，这还有两个关键问题：一个是习近平这个关于打压这个言论呐、啊，那么和习近平有直接的关系；也就是说呢，没有及时的披露这一次这个武汉肺炎的疫情啊，在萌芽这期间没有把它给阻断的，这个原因是在上面，而不是在下面。如果你宰杀他，宰杀这个替罪羔羊。这羔羊本身要蹬蹬腿儿，我说好像也说不过去，人家也不能服啊，这是一个原因。还有一个呢，这样做是不是也得罪了就王岐山了？因为习近平这个在反腐败运动当中啊，之所以哈、啊、树立了有一段时期间树立了所谓的给人感觉貌似强大的权威哈、啊，这个打掉了无数的这个派系大老虎啊，包括中央军委的两个副主席啊。这个徐才厚、郭伯雄啊，东北虎与西北狼，一死一关呐、啊！你想，这个力度够大的。但是那个时候，他把这些人抓起来，那靠的是谁呢？靠的是这个王岐山，中纪委书记王岐山。王岐山帮助他扫平了道路，趟地了，然后让习近平把自己的哥们弟兄们都安排上去了，立下汗马功劳，自己得罪了大批人呐、啊。所以习近平好像有点不太好意思。或者是对王岐山得罪不起啊，这是两个问题啊。所以说这次公布他们这个调动的时候没有讲另有任用啊，这就证明什么？习近平现在有点左右为难啊，踌躇不安呐、啊。想这样做把他给以这个渎职罪名啊、腐败的罪名抓起来，又觉得这个有所忌讳啊。如果说放过了王，那显然是没有办法阻挡老百姓现在这种这个愤怒啊和怨愤啊、仇恨啊。那么怎么办呢？所以他就在等一等，看看到底怎么办、啊，自己没有想好啊。那同样对这个马国强也是这样。马国强我们知道，他这个在12号给他撤职的时候，在10号他还在撒谎，他在会议上在讲这个整个武汉市啊，这疑似兵力啊，所有都应收尽收，没有一例没有收。但是你看网上现在有很多的视频、音频啊，这讲的故事啊，有画面啊，有人物啊，有情节，有语言呐、啊，他们生动的这个直观的展示了什么呢？就整个的这个对这个疫情的控制啊，对这个疑似病例的啊，甚至确诊的病例的治疗都没有及时啊，有些人就是在家里隔离等死啊，活活的困死啊，甚至今天看到一篇报道讲到有一位老先生。因为没有得到及时的治疗，最后只好这个跳楼自杀了。这方面呢，我还看到一个画面，有一位老先生吊死在一个树上啊，
好像后边还是一个很大的这样的一个建筑物啊，估计是政府的办公楼啊。这老人家也是，肯定是没有得到及时的这个治疗和社会的人文的关怀呀、啊，死的没有尊严啊。就原本有了疾病啊，这个在死之前应该有家人啊都在身边，医生护士参与抢救啊，留下一些遗言呐、啊。人这个生老病死是在所难免的，但是啊，一定要什么呢？要尊重和保护人权呐、啊，不能用践踏人权的办法啊，像对待这个罪犯一样，畏罪堵截哈、啊，这个甚至非法拘禁呐、啊、一些这个病人呐、啊，这不是解决和阻止啊这个疫情蔓延的这个办法呀。所以现在人们正在面临的是武汉的一个上演的一场人权的大的灾难呐、啊。你看，现在整个官方的这个报道当中讲到，说是现在这个到了12月13日为止啊，这个整个这个湖北省啊，新增这个肺炎这个确诊呢、啊，14840，死亡242人，好像给人感觉数字死亡率很低啊，数字不多，实际上并非如此啊。人们从武汉上空就出现了一些这个一些烟雾。这个焚烧一些东西的这个产生的气体的分析啊，人们判断呢，绝对不会是不绝对不是这个如此之少的数字啊，说明在数字方面有隐瞒的有造假啊，而且网络上传了很多图片，就是说有些省市啊，这个殡仪馆啊，纷纷这个向这个武汉这个出发呀，去增援武汉啊，武汉为什么要增援这个殡仪馆的工作人员？而且为什么要加快速度制造这个果丝带啊？甚至有个视频节目当中展示，有一个果丝带一下裹3个小朋友啊，那小孩就是几岁的小孩，生命刚刚开始啊，这是国家的未来啊，但是死掉了，死掉之后这么惨啊，3个人呢、啊，还要节约的啊，这个精打细算的用一个果丝带啊，你说人的尊严在哪里？国家的未来，民族的希望在哪里呀、啊？所以说，你看这些情况啊，即使盐城这些啊这些地方大员呢、啊、也不过分呐、啊，但是、啊、也不公平。为什么呢？他们这些责任呢、啊，主要是在上边，在政治制度，而上级不可能承认自己的错误，他们怎么可能说是从哪个角色层搞错了？只能说是下边的人成了替罪羊了。也就如同我们平常以前分析过的哈、啊，总共是用物质力引诱一些人入党。提干升官发财，然后一旦出事儿啊，一旦这个在对立派这个内斗当中倒掉啊，或者由于某一个社会的这个公共事件造成的恶果需要有人来买单的情况下，又毫不犹豫的抛弃了这些领导干部，然后把他们任职期间的所有的事儿啊，给他累积起来，开始查出腐败，一查都是大贪官哈。所以说，不久的将来可以预见到。这个蒋超良也好，马国强也好啊，这个假如真是要这以腐败的名义查处他们啊，可能是中共最愿意采用的一种办法呀。那么累积起来，几乎每一个人都是贪官的，贪的数字都是千万啊。到了那个时候，真是倒霉呀。那么可以这样讲啊，过去也是这个辛辛苦苦的为共产党干了一辈子，最后到了这个结局，还要。感谢党。如果说判刑的时候判个10年20年的，不判死刑，还要说一声对不起党，对不起人民，对不起人民是对的，对不起党就不对了。你得倒过来，你说党对不起这些人，因为这些人都是平常的人呐、啊，原本都是有血有肉，有优点有缺点啊，也有七情六欲的普通人呐、啊。由于政治体制的腐败专制啊，导致了人的疯狂啊，人的迷失，人的堕落呀、啊。也导致了他们的灭亡啊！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就到此结束了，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明天见。